中国举重队是中国体育军团的王牌之师，曾经多次在国际大赛获得金牌、银牌，也被称为梦之队。特别是女子举重队，有很长一段时间在世界举重中都处于霸主地位。提到中国举重项目，那么就不得不提到男子举重队的领军人物战旭刚，这里圈别有用。战旭刚，他是我国举重队的领军人物之一，具备世界超一流的举重水平，曾经五次刷新世界纪录，为我国举重事业做出过巨大的贡献。如今已经退役的战旭刚迎娶空姐，并且担任大学校长，妥妥的人生赢家。战旭刚1974年出生于浙江省，因为身体素质比较出众，在13岁的时候被选入浙江省举重队，1994年正式入选国家队。刚刚出道的战旭刚就崭露头角，在男子举重70公斤级的项目上就已经具备了世界超一流的水平。1996年亚特兰大奥运会，战旭刚夺冠，并且三破世界纪录。从此，中国男子举重队来到了战旭刚的时代。1998年，国际举联改变了新的规则，战旭刚只好从70公斤级升级为77公斤级。但是在这个级别里面，高手如云，战旭刚要面临更加大的挑战。2000年悉尼奥运会，在男子举重77公斤级的决赛里面，战旭刚抓举不利，排在第四名的位置。为了可以夺冠，他决定在最后一次挺举中选择自己从来没有尝试过的207.25千克，这样才能和排名第一的选手特鲁持平。但是因为他的体重较轻，可以获得冠军，可是这个重量战旭刚从来都没有尝试过，一旦失败，他面临的不仅仅是失去奖牌，更有可能面临生命危险。但是就是这样冒死一举，战旭刚完成了这让人不可思议的大逆转，成为了中国男子举重蝉联奥运冠军的第一人。2004年参加雅典奥运会的战旭刚已经30岁了，因为年龄的增长，中国男子举重队新人辈出。在这一年，战旭刚没能卫冕冠军。在雅典奥运会结束之后，战旭刚宣布退役。退役之后的战旭刚迎娶自己的空姐女友，结婚之后，两人拥有一儿一女，有了幸福的四口之家。在收获了爱情之后，战旭刚的职业生涯也并没有结束，因为拥有丰富的举重经验和技巧，战旭刚被聘请到浙江体育文化机构担任教练。虽然已经离开赛场，但是战旭刚用这样的方式继续为国家做贡献，挑选更加优秀的运动员。2008年，战旭刚在北京奥运会的开幕中担任火炬手之一。2018年，战旭刚出任浙江体育职业技术学院的院长。不管是在职业生涯中，还是在生活里面，战旭刚都是妥妥的人生赢家。